怪兽八号的故事里，到处都有爱跟人类社会抬杠的怪兽，他们的起源就跟谜一样，搞得大家雾里看花。不过这些家伙已经肆虐人类世界好几个世纪了，一点儿没有消停的意思。整部漫画的主角日比野卡夫卡可以说是史上最特别的存在了，他居然可以变成怪兽，而且还是第八只被确认偏好的怪兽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有一只奇怪的小虫子钻进了他的嘴巴，然后他就变身啦。卡夫卡在这部漫画里的旅程就是关于接受自己变成怪兽的命运，以及信守他跟儿时玩伴第三部队队长亚百米娜的承诺。他信誓旦旦要永远陪在他身旁，一起击退怪兽。在变身之前，卡夫卡只是个30出头的普通人，他在民营公司从事清理怪兽尸体的职务。他平常根本就是个长不大的孩子嘛，虽然做事认真积极，关键时刻绝不含糊，但平时偶尔脱线白目一下也是家常便饭，常被大家当成吉祥物调梗一番。他是热心助人到不行，看到谁需要帮忙，不管人家需不需要，他都得冲上去帮忙解决。不论是提供一些生活小妙招，还是把大家从危险中救出来，他都乐此不疲，偶尔还会训练叫你们不要乱跑嘛之类的关心话。干了几年这份差事，他遇到了菜鸟新人四川雷诺。这个年轻人加入公司纯粹是为了获得经验好加入防卫队，这个把卡夫卡气坏了。当年他虽然跟米娜有约定，却一直没能通过防卫队的招募考试，经过好几次失败，再加上米娜成为了家喻户晓的队长，卡夫卡当年的承诺也渐渐被遗忘。不过在救了四川的小兵之后，卡夫卡又燃起了斗志，决定做最后的努力加入防卫队，跟米娜再次携手作战。真是讽刺啊，他立志重新加入防卫队之后就不小心变成了怪兽了。看来在他实现承诺的道路上还存在着一些小小的阻碍。也正是因为卡夫卡这种热心肠，他才格外重视大家对他的信任。一旦有人怀疑他，或是他觉得自己辜负了别人的期望，就会变得超没自信，整天胡思乱想自己以后到底还能做什么。一开始完全控制不了自己的怪兽力，差点好几次被发现真面目，不是手脚不听使唤的变身，所以变成失控怪兽的时候，他简直要被自己吓死了。从小到大都讨厌怪兽的他，居然变成了自己最讨厌的样子，那心里的崩溃简直无法形容。直到最后，当他的身份被公开，并被防卫部队的其他成员接受时，他才有了自由去训练和实验形态变化。幸运的是，因为卡夫卡总是无法通过招聘考试的主要原因终于明朗了。人家考试都是看实力，卡夫卡倒好，笔试勉强过关，实际方面呢，连战斗服的 1% 潜力都发挥不出来。卡夫卡倒是反其道而行，创造了史上最低纪录，穿着战斗服居然只能发挥 0% 的实力。后来好不容易升到了 1%， 也强不到哪里去，顶多就是猜猜死掉的怪兽尸体勉强过关。这家伙的战斗力弱到让人怀疑人生啊，看来当人类不太适合他。部队长保科中次郎让他加入部队的原因，一半是因为觉得卡夫卡超弱，笑到肚子痛，另一半嘛，当时保科就怀疑他是怪兽吧。还好变身成怪兽就不同了，卡夫卡一变身成了史上最强大的生物之一，战斗值高达 9.8， 这可是怪物史上最高的记录了。变身成怪兽8号的他一拳就能把那些大怪兽揍得飞天遁地。随着卡夫卡对怪兽身体的掌控越来越熟练，他学会了利用变形和再生能力战斗，像是可以在手脚上伸出推进器，或是把上半身整个扭180度来个出其不意。全功力的八号还能释放出超强的电流，怪兽八号根本就是怪兽界的金刚狼嘛。再生能力一流，任凭超高速的副队长宝可砍个不停，手脚都能瞬间长回来。虽然卡夫卡有超再生能力，可以肢体断裂后重新长出来，但这么做会消耗他的体力。还有一个比较疯狂的举动，卡夫卡可以在从身体分离后立即从核心再生，只要核心没事他就可以不断再生。别看他平常傻里傻气，关键时刻可是飞檐走壁，瞬间爬上整座城救人，跳几百公尺高空对他来说也是小菜一碟，甚至可以赶着其他大怪兽的突袭，例如第几炮。当卡夫卡认真或愤怒时，他也可以利用变形的推进器增加速度或跨越距离，并且因为他的感官也被刺激到了极限，他可以轻松感知附近的其他怪兽，以便精准找出他们的位置，甚至他们的弱点。变成怪兽后，皮糙肉厚，14基本款，还能局部强化身体，硬度简直爆表。
8号正面硬刚四只公公的拳头都没事。四只公公所使用的武器是以怪兽2号制作的识别怪兽兵器，是一堆机械臂。要知道四只公公可是防卫军攻击力最强的人类，一拳能砸出大坑，8号都能跟他互殴，还能反击回去呢。要不是2号的盾牌帮忙挡住，四只公公几乎就会死掉。在这场战斗中，失控的8号展现了他能够变大并增加体型，以进一步提高他的属性和范围。除此之外，8号还拥有不同的怪兽能力，例如发射能量光束，这只是8号导流的电能呈现物理形式。怪兽8号虽然强大，但毕竟还是个人类的底子嘛，变身久了也会累，别说维持完整体怪兽型了，要是放个电核弹都要歇好半天。还好加入防卫部队后，在副队长宝可的训练下，学会了四只公公的战斗技巧，学会如何更有效运用怪兽8号的力量，减少不必要的动作和过度伸展，主要集中力量在下半身。虽然变回人类后，卡夫卡肯定是被吊打的命，但是只要局部变身成怪兽，就能爆发出强大的力量，对付大部分敌人都不在话下。毕竟人家可是数值达 9.8 的超强怪兽，虐菜还不是小意思，只是维持怪兽形态的时间有限，想要战力持久一点的，就只能多放必杀技了。虽然卡夫卡没什么战术头脑，但是他在怪兽清扫公司的工作经验可不是盖的，各种怪兽的弱点都通门耳清，知道哪里下手最能置他们于死地。目前漫画剧情来到高潮部分，怪兽9号引起的灾难，怪兽9号创造了怪兽10号至15号，当6只大怪兽出现时，各自防卫队小队都出击，虽然过程中有些人差点丧命，但各自队员都发挥出出乎意料的力量来击败怪兽。就在以为一切顺利之时，9号在一旁悠哉悠哉地解说着，虽然这些小喽啰不是8号的对手，但拖延时间绰绰有余，因为9号的目的是要吞噬卡夫卡的青梅竹马雅百米娜。卡夫卡一脸无奈，只能听着9号把米娜抓走。在米娜被9号抓走之后，一批新的怪兽出现，此刻卡夫卡面临选择，要拯救市民还是要去拯救米娜。就在此刻，好队友雷诺终于出现了，他穿着第6号武器，他鼓励卡夫卡赶紧去找米娜，而他则应对第3波的怪兽。最终8号拯救了米娜，此刻将是8号和9号的对决，两大怪兽将在这里决胜负。目前漫画进度就到这里。卡夫卡不仅是个强大的怪兽，也是头脑冷静的队友，随时准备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怪兽8号的未来会怎么样呢？除了他，还有谁能成为怪兽之王？如果你们有兴趣了解更多怪兽偏好，可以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制作1号至15号的怪兽介绍。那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